吃饭吧。每天都吃这些菜，我都吃腻了。那你想吃什么？我给你去买。真后悔跟你结婚了，要不然比现在潇洒一万倍。你说什么？我一个月5万块钱，我都不敢说潇洒。你一个月3000块钱跟我说潇洒，这不是一个结了婚的女人该说的话。我要是没有结婚，多的是男人对我好，不用花钱带我出去吃饭。对，你要是没有结婚的话，我相信确实有很多男人排着队想对你好。从某种意义上讲，你确实占了很大便宜。反正我过上了我自己想要的生活，跟你在一起真的降低了我的生活质量。我降低了你的生活质量？你自己看看外面那些单身男人，哪个不比你潇洒？你也知道单身男人啊，我比他们多了一个身份，你不知道啊。我比他们多了一个家，多了一个需要照顾的人。我要是没有家，我一天换一个，一个月也就2-3万块钱吧。哎，我真搞不懂了，你定不下心来你结个什么婚啊？那你什么意思啊？不想过了呗。话都聊到这份上了，我还能说什么？有没有你对于我来说就是一双筷子的事情，能不能放下你和这段感情就在我一念之间。吃饱了吗？吃饱了去收拾东西。恭喜你，你自由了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那我们算不算相